不晓得各位在制作影片之后有没有遇到过一个困扰，就是说你不能确定你影片里面的声音的音量大小是否合乎标准。所谓的合乎标准就是它不会太小声，也不会太大声。那怎么做呢？我们今天就使用 Fairlight 教你怎么样控制你的影片里面的声音的音量大小。好，我们还是利用上一次的 timeline 来做示范。那在 Fairlight 的第一集的时候，我有介绍声音有几种，有对白，有对白，还有这个现场音，还有这个音乐，或是说还有这边的这个所谓的音效，有分这几种。好，那在这个达芬奇的官网在处理这个事情的时候，他特别讲一般来说，我们把这个音效跟 background 的这个归类成一类，那对白归类成一类，也就是说有两大类的声音我们必须要知道要怎么样控制它。那我们先来看一下第一个，这个是用无线 mini 麦收的声音我们来听一下。同时我们要注意这个 meter， 我们来听的时候同时看这个 meter。看完上一集达芬奇的介绍之后，相信你对这套软体已经有点兴趣了。各位好 ，OK。我们如果要重复听的话，我上次有介绍过，你就按这个 range 点下去这个 clip 之后呢，再点一下，让它出现音奥点，然后按这个循环钮，然后再按一个 auto 斜线，看完上一集达芬奇的介绍，它就会重复一直播。已经有点兴趣了。看完上一集达芬奇的介绍之后，相信你对这套软体已经有点兴趣了。看完上一集达芬奇的介绍之后，相信你对这套软体已经有点兴趣了。好，各位可以看到在这一段的声音里面，这个声音的出现的这个最高点在红色跟黄色之间，也就是说，在达芬奇的教学里面，他会告诉你说，你如果是口白或是对白，或是这个配音，你的这个声音的大小声应该都落在这个黄线的区域里面。不要超过，尽量不要到红线可是超过一点点红线，在我觉得是可以接受的因为有时候这个声音的开始或是语气比较高调的时候，通常会稍微再大声一点，所以接触到红线是可以接受的。所以像这个当时在现场收到的声音的这个效果其实是不错的就是事后你不需要再做调整。看完上一集达芬奇的介绍之后，相信你对这套软体已经有点兴趣了。OK。好，那我们要把这个音奥点取消你就把它先选回来这里，然后再用 Auto X 把这个音奥点取消。那我们听下一个，这个是用手机这个手机的耳麦在飞机上录的我们听一下大家有点大声，大家忍耐一下。回到熊爸摄影教室，我们现在飞机上你可以看到基本上这个声音都整个爆掉了。那这个时候我们就要调整这个音量。调整音量要怎么调整呢？有两个地方，第一个就是在这个线上做调整。那第二个是你可以把这个 clip 的 inspector 叫出来，你就可以看到这个 volume 这个值。那这个线怎么调呢？就这样子调。可是在调这个线的时候，我不知道你们的这个荧幕上会不会出现这个 dB 值如果没有的话你就到 Fairlight的 View Clip Information Display 你就选择 Volume OK， 你不选择这个话，你把它勾选拿掉，你按 OK， 你看这个 Volume 这个值就不见了你调整的时候就看不到这个数值那我是建议各位最好是有勾选这个，你在调整的时候呢你才看得到要不然你会调整的时候根本不知道你调大声小声的你只知道个大概，你不知道正确的数值。那在这边呢会同步显示它的数值比如说在这里，那你现在这个 clip 为什么看不到呢原因是因为这个 clip 太小了，就把它稍微放大一点点OK， 你就会看到了OK， 所以你现在同步在负 0.40负 0.40， 所以你在这边调整这边会跟着调整一模一样的数字所以有两边可以调整。那这边这个是设 keyframe， 我们之后再来讲解。好，那比如说现在这样子，我们再来听一遍。回到熊爸摄影教室。 OK， 所以其实到负那这个数字呢
你也可以用 key in 的哈，比如说我们试试看-7。我们现在飞机上，但是没关系，我们继续我们的交。OK， 所以你可以看到现在的音量就是黄接近到红这个部分，也就是对白一定要落在这个地方，那你的声音的大小声就合乎标准。好，我们再来看下一个哈。你要是冰过的话，变成一条线。你可以看到这个是用手机直接录的声音并没有接任何的麦克风，也就是手机的 background 的声音。那它因为我们是要录访问，所以也算是一个口白。可以看到一开始这边声音比较大声你要是冰过的话，变成一条线，一条线，不会变成这样子锯齿般这样子。稍微大声了一点所以我们来这边调整，我们可以降低一点点。原来这是因为刚刚一开始我们在示范的时候动到了，要不然不会这么大声所以我们其实来到这边，我们直接从这边调，我们把它归0就好了，试试看，再听一次。你要是冰过的话，变成一条线，一条线，不会变成这样子锯齿般这样子。后面这个比较大声的地方是敲击的声音只有在这边的是稍微大声一点，那我们把它降低一点点比如说我们到-2，我们再听一下。你要是冰过的话，变成一条线，一条线，不会变成这样子锯齿般这样。其实 OK 这样就比较可以接受。好，那再下来我们再看下一个，这是用手机呢收录现场的音乐表演。你可以看到基本上都是到红线可是，一样，如果说你没有旁白的话，你要用这直接播出的话，那你也要把它降低它的音量。你要点到这个红框框才能来调整这个，它才会把这个数值显现出来。比如说我们调到，我们先用-6看看。好，刚好其实差不多。OK。当然，如果你在这个里面要加上所谓的口白，那这个音量就不对了如果纯背景音的话，在达芬奇的教学里面，他们建议你是在这个只有在绿色线里面跳动，而且绿色线的跳动，那如果有旁白声音，你似乎你还得再用你的耳朵来听看到底怎么样才是最合适的就是说，并不是说在绿色就 OK。你甚至有时候要有口白的话，你可能要再小声一点。好，那我们现在在做的这些动作呢，其实你到这个 add 这边来其实都一样。你看比如说我在调整这个线，它上面也有 dB 的数值，你点这个 clip， 你再点 audio， 你也可以看到一样的数值在这个上面显现。那你说那 Fairlight 跟这个 add 这边这个 audio 到底有什么差别呢？基本上就是Fairlight 是专门做 audio 的部分，那你在 add 这边你也可以做简单的这个调整，所以我们现在就做的就是简单的调整那另外一个，其实在 audio 的这个部分比如说我们现在再拿到这个下一个声音大家忍耐一下，因为这有点爆掉，这个就是一个快动作我配的音乐就是音乐，我们放一下其实整个是爆掉的那我们必须把它降低一点。好，我们来这里，我们点到这个 clip 之后，我们来把它降低一点。我们先降到-5好了，我们再播。还是一样很大声那我们直接用数值来输入-7。好，那就是这一段，如果说以这个直接播出的声音是可以接受的，就不会爆掉。你可以看到这是什么？这就是一个这个飞印的这个概念我们到 Fairlight 这边来看其实两边是一样的你可以做这个飞印的，我们慢慢进来。比如说你现在看到这个影片它是慢慢声音进来就跟影像的飞印是一样。那你可以看到这边为什么还有一个点它甚至可以调稍微比较中性一点，就是比较有弹性的飞印比较平滑，比较平顺一点更平顺一点那这个的这个大小多少是可以做调整好，
我们刚才前面有提到说，如果说是比如说以这个来说，你现在还要再加一个所谓的口白进去呢，那这个时候怎么办？哦，那我们来示范一下哦。我们先到前面的 clip 做一个 copy 的动作，比如说这一段，我们把这段声音放进去。OK， 好，那我们先示范一下 copy 哦，你就可以 copy， 好，拉过来之后呢，拉到你要的点，好，比如说拉到这里，拉到这里最我要的点。可是呢，如果你现在按这个贴上，哦，那它就会把这个声音压过去，所以不能这样做哦。所以你要先点击这个 Audio 2或者其他 channel 空白的 channel， 你点击之后，它就会把这个放下来。那这个时候呢，你再按贴上 Paste，OK， 就会变成这样子。看完上集达芬奇的介绍之后，相信好，你现在可以看到有两轨的声音哦。这个时候，这个我们就称为它已经是背景的音乐了，跟这个 background 的声音其实概念是相同的，所以你必须降低更多啊。于是呢，在这边。我们可能要拉到，我们先试试看，在14啊，我们到17好了，我们试试看。看完上集达芬奇的介绍之后，相信其实你可以看到，现在这个到负17的时候呢 ，Channel Y 已经到了这个只在绿色的部分哦，可是还是稍显大声哦，所以应该是在降哦，我们再降看。降到22，看看。看完上一集达芬奇的介绍之后，相信你对这套软体好，这个时候就需要你用耳朵来听哦，所以你会觉得这样子 OK 的。好，那这样有点不顺哈，没关系，我们下一期再来介绍怎么样调整像这样的情况，就是我们在介绍到这个声音的控制的时候，我们再来教你怎么样用 keyframe 的方式，或是用另外一种方式。来调整这个声音的大小，让它变得更自然。那这边还有一些比如说这里有这个所谓的音效，你会看到这个 Channel 2这边，这个都是音效。那我按 Solo， 我单独听到这个音效声音就好了。好，所以像这些音效对正常来说都太大声了，你这些音效都应该保持在绿色的部分，就像 background 的声音。这都需要调整。好，我们今天的教学重点呢，就放在怎么样让你的这个影片的声音是合乎标准的，也就是不要太大声，也不要太小声。那要怎么做呢？就是用你的 meter，用你的眼睛跟耳朵同时去操作它，你才可以得到一个标准的音量。那记得口白是黄色加一点点红色，那其他的 background 呢都在绿色以下。那如果说有口白加上这个 background 或是音效的时候呢，你这个绿色要更小声。好，那怎么样确定适不适合呢？就是要靠你的耳朵。好，那我们今天就先讲到这里。